哎，电风扇把它打开好不好？啊，不用哦。但是我的规身躯干呢，我头下是初级班哦，规身干，啊，大家拢不爱开电脑呢。啊，我刚才我咧讲话呢，啊，下骹是愈坐愈寒，我是愈讲愈热。好啦，我紧啊，卖开，来。今天是职前训练。有的人会问讲吼，很奇怪，讲为什么要职前训练？你想看吗？为什么要职前训练？你想？职前训练是要创啥？为什么？啊，你拢唔知影，无你来创啥？啊？教育准备，当一个好的领导者。这两个答案都对了，执政的准备也对。在座各位，你有执政经验的，请举手。您拢无执政经验，安尼明仔要甲你派去做官，还是派你去做议员？啊，你要哪做？反正水到。船到桥头自然直。我跟你讲吼，咱台湾人有当想想吼，我有想想，咱台湾人才很糟糕。无怪外口的人伫甲咱笑呢，啊，恁遐拢素人，啊是免哪做啦，免哪做官啦。我讲这些素人上少比恁较好一点，法律足清楚的，对不对？我跟你说，你要拍手，你就要感觉你的良心，有感觉你有法律读真好，你才能拍手。我们快要执政了，但是我很烦恼的，我没跟你骗，我真的很烦恼的。第一，我们人数不够，当时美国是给你规定4000个，阿爸最近给美国拢报告讲吼，我们4000个已经到了。但是我即马伫中央的内阁，给人强迫规定，为即马开始甲执政才半年，恁一人爱上少爱找三个，所以恁拿即个职前训练刷，要咧填迄个中央。诶，内阁这个位置的时候，你要想我清楚，你有没有能力可以找到三个人跟你一起4个人去报到？如果你没有那个能力，你得选州的内阁，啊，州的内阁要找2位，你还没有那个能力，你就选郡的内阁。议员嘛，赶快哦。中央的参众议员，对不起，已经客满了。州的议会的议员，基本上存这个明仔，台南州12月6号、7号的高雄州，其他的州的议员嘛全满。你基本上存下，存那个郡议员还有位置，那不要赖。想要去做议员啦，当然有人讲吼，啊，秘书长，那个郡的议员跟州的议员跟中央议员薪水是不是差不多？你要问不？没不？啊，你不爱问就算了。你要问不？讲到钱，我们当然哈，当然中央的参众议院的议员工作比较多，这波一样是通过那个法律做作业，薪水当然要高一点。州的议会的议员稍微低一点，郡的议会的议员
也很高，比一般的高，比现在现主席做议员的大概有三倍左右。你别烦恼啦，我不会白白让你来受训啦。但是你做乃内阁二十议员的时候啊，你千万要记住一件事情，就是你头壳爱累累，对人很客气。最近中央的参众议员、中央的内阁，咱拢叫伊去州的六个州去值班。我有当偷偷也去打电话去问咱州的办事员，还是州的内阁，甲问讲啊，他们的态度怎么样？大家拢足好赞，因为咱有规定，你去值班的时阵不能喝人家一杯水。不能吃人家一口饭。当然了，我知道有很多，可比说去高雄天气热嘛，人请拿那个西瓜出来请，讲话听啦，那西瓜烫一半不对，烫你皮出来，对不起，我没有吃，我不能吃，秘书长有交代，要养成习惯，将来我们的薪水绝够你花，够你用，没必要贪污。我们最近台湾民众的速度非常非常的快，最近我们在十二月份我们要举行12月20号到24号要去日本，您已经没机会报名，因为全满。咱本来有200个，后来因为没有机位，现在有160位。我们这一次有一个很大的特点，日本有一间饭店叫做 Okura， 大仓大小的大，仓仓库的仓，叫做 Okura。捌去住过 Okura 的家酒，绝对无啦。奥克拉这间饭店是什么饭店？是外务省专用的大饭店，就是美国这个日本参众议会的议员、政府的官员，甚至外宾，拢住伫这个奥克拉。但是这边奥克拉饭店特别给咱通知，拨出18间的房间给我们。我们可以36位去住在奥克拉，为什么？因为日本很主席众议会解散，12月14号改选，我们是12月20号去日本，那我们会从他们新当选的一些名单里面挑出一部分，我们认为跟我们比较好的。出来，在奥克拉，大家相见欢呢。同时，我们在12月22号把巨蛋的一个房间把它租下来，在那边要请这些议员来做演讲。你不能有一个足奇怪的代志，我讲给您听。日本大饭店。因为当然现在是那个叫做摩林盖的忘年会最盛行的季节，所以他那大饭店那房间啊，不是房间啦，那个开会的地方啊，可以在160个房人的那个地方啊，做4点钟要多少钱你要得到？你要要看看吗？400万日币，台币差不多100万，4个小时呢。我们台湾民政府说我们租，因为我们是政府，哎，今天怕我才丢呢。因为您没出钱，这别人出钱，您不还够拍手，您很奇怪呢吼。除了这个以外，
我们今年去日本参拜靖国神社的时候，全部要排队，每一个人背上他的植村的彩带，我那个背起来很好看呢。我看看，哇，这么水，我也喜欢去背耶。你没机会啦，我人跟你讲报名，你拢点点。即摆哦，现在后壁你报名一大堆，我哦，迄拢袂赴啊，只有160位去了。我们一样像往例，分成两架飞机过去，早上第一班6点多7点就飞了，因为安尼较袂了时间。头一天去了以后，马上下午就去昭和天皇的陵寝，跟大正天皇的陵寝，跟一个皇后的陵寝。然后21号，大家穿得好好的，彩带背得很好，到靖国神社去祭拜。谁哪去靖国神社祭拜？我们要执政，我们去向我们的祖先，向我们的先贤，给报告，请人来保庇台湾民政府，来保庇台湾的百姓，保庇台湾的人民，大家会当过了着幸福的日子。这边的选举，我啦吼，先讲我个人很感谢两个人，一个是郝柏村，一个是连战。哎，您拍手很奇怪呢。连战一讲下，我是纯中国人，有啊？那孙呢？那个孙呢？啊，佫一个郝柏村有孙无孙，我唔知啊。人叫伊军头，这两个吼，拢讲下，你们这些皇民的后裔，有啊？连战一讲吼，他是平民，老子是权贵，他是混蛋，有无？但是这混蛋后来他出来道歉，皇民后裔到今天他们两个都没有道歉哦。再标示一下，事实嘛，恁是确确实实日本天皇的子民嘛，是恁家己不爱承认而已嘛。对不 对？所以呢，伊这个新闻一个出来，我感觉讲吼，台湾人真的外号遐推阿面呢，没有上过华理课诶。听讲目睭安尼黏诶黏诶，包括柯文哲伊妈妈讲，因讲阮是皇民呐，啊，你为中国来毋知叫啥？叫啥？难民。对不对？我们都受过法理训练，拢足清楚的。可惜您都不是柯文哲的妈妈，阿伯你硬讲哦，我们应该称他为难民。这边的选举真趣味啦吼，美国跟我讲，伊讲吼，台湾免哪行，要看11月29号。11月22是当时明仔载嘛，对不对？我们台湾民政府算救着大家呢，无你若伫厝诶吼，会去用叫去投票呢，叫你卖伫恁兜，你免去投票，你若有收红包诶，准拄好，你若讲我都袂当收，我都去上课，我都袂当投票。有收红包，很诚实的自己举手。两个娘娘，两个娘娘，你看嘛，人这两个吼，人气很好，春天吼人气很烂。其实，很主席那叫新闻啦吼，讲有滴收红包的吼，已经办几个，恁知无？9000人。全台湾有高钱的人向法办，你来看这款的叫做选举，这款还够公平，这都无叫选举啦。
所以我们台湾民政府所主张的是绝对的正确。台湾民政府这五字不是我们发明的，这五字是为了来为战争法、国际法内底的规定，被占领地区的老百姓自己要成立 civil government， 就是平民政府，简称民政府。啊、你知不知？你唔通哦，来上课上几波，甲你问讲他们台湾民政府都搞不清楚，你自己要很清楚。所以台湾民政府一直到今日上课，特别四年啊，到下个月的1月13、14、15，就刚好四个年头。我跟美国已经报告说，我们4000个人已经准备好了。当然，我是有算头一步啦，因为中央的内阁以4个为团队，地方的州的内阁以3位为团队，啊，这个议员，中央的议员以3位为团队，我们要派他们去接掌政权。所以我相信明年台湾民政府开花结果。同时下个礼拜美国跟我们开始展开第一回合的谈判，我告诉下个礼拜已经算数啊，美国要问咱啊，你们打算怎么样？我也要问说啊，你们打算怎么样？很简单，我们都完全按照你美国的指示，你给我训练人我就训练人，你给我申请身份证我就申请身份证。我们的身份证，我们12月底我们在报纸上会正式宣告，向全台湾人宣布，我们的身份证已经在全世界都可以通用。这哈一扫过去2、3年前，好难讲，那是阮家的楼卡的印刷枪印的，未歹呢。阮家的楼卡印刷枪印的吼，全世界都会当通用呢。安尼上好，阮家的楼卡会当个印机。同时，明年2月、3月左右，台湾民政府的旅行证件也会发行。上个重要是咱之前训练爱有的物件，稍等我会跟大家讲10个要件。你这10个要件要牢牢记住。稍等下，要勉强会记啦。啊，我来，对不起。12月份的时候，我们会在报纸上面公布几件事。第一，中央参众联席议会已经3读通过《台湾基本法》《台湾公民权利法案》《社会秩序保护法》《意愿法》，就是国会法。参众议院议事规则与议会程序、海关职权法、内阁总理府组织法、司法院组织法、妨碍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治罪条例、总理府通讯传播委员会、
处事规程及组织法，财务省官务署处事规则及组织法，还有其他的相关的法律，我们的陆续在每一个月的中央参众议会议院啊都会通过。我们非常努力，不要说只有中央努力，咱今麦来职前训练，今天的职前训练后天结束的时候，你就应该开始选择你要从事的职业到底是什么，专业是什么。当然我们这一次的职前训练稍微有偷一步，咱讲你如果是要选择内阁的可以来，选择议员的可以来，选择黑熊的也可以来，叫做你是不可以啦。但这一次呢，因为有很多的同心啊，人数实在是不够，所以我们为了把这个班开成，所以会给你最重要的就是你必须要在我们中央办公厅的地方去注册。你今天 这三天里面你读的是内阁，你当然你现在除了台南州跟高雄州现在电脑还可以打进去以外，其他的州的内阁议员的电脑现在都设起来，就是说你不能依照你自己的意愿自己打，过去是可以，但是在我们专训以后就不行了。所以专训以后如果你就要去填那个职务表，那交给中央他会帮你输入，这个职务表有包括内阁，有哪一些内阁你在不在，那个阿 K 那个内阁的单子把它出来给他们看一看，中央内阁跟那个州内阁，你们可以自己看，因为你们今天受完后天受完训，后天你们就可以开始填表，你们要选什么都可以，完全按照你的意思。我们中央或你州里面都不给你强迫规定，因为我很怕说我跟这些知识说你如果给他规定时间啊贪污去用清算说你还自己敬贪污你的事情，你看这排这一排都是中央的啊，你可以填什么，后面那个电视，好，你们可以填选中央或者是州的，甚至于填选啊郡的都可以。你如果现在填中央的参众议员门可能要变成候补，州的参众 议会除了台北州议员还有位置，其他马龙办过来，你家也让填这边每一个你都可以填，你如果填的是黑熊，那你黑熊的专训的时候你还必须要来，黑熊可以填的是这些警政总局、海巡总局、禁卫省，中央的话有国安参谋联席会、国安厅、黑熊部队，国安参谋联席会跟国安厅不能随便填，这个呢还要经过美方的考核才会把你录取，要清楚哈。司法厅还要经过司法特考，司法特考还是一样，就是考我们新台湾论，考法律。有一个东西哈，很趣味，
因爸爸甲我讲吼，阮查某囝足牛呢，考迄个司法官，这中华民国的司法官的迄个律师特考，啊，迄个啊做，个司法人员的特考，两届考啊，凊彩考凊彩过，台湾民政府的特考拢考袂过。我讲吼，那个是可以背，我们的新台湾呢，你背也没有用，要去理解。你才有办法填正确的答案。来，这个东西你等一下叫班长，每一个人印一份，给所有的人都一人一份，让你们来做参考。你们要选什么，我再讲一遍，你们要选什么，这边来拢总给选好势，安尼。然后呢，一个月会有两天叫做专业训练，一个月会有两天，因为你免烦恼啦，未讲一天干嘛，都叫你来这，来这大家拢足忝的。但是如果离开执政六个月到八个月，你才来几次而已。所以呢，你够要艰苦的，你还是要来这里接受这种训练。啊，无你要做一个官员。不是那么简单、啊、那个班长这一份有哈，每一个人给他一份。过来，因为今天是职前训练，所以你们要请清楚，台湾民政府的组织已经完成，行政区分为宜兰州设宜兰知事，台北州设台北知事，新竹州设新竹知事，台中州设台中知事，台南州设台南知事，高雄州设高雄知事。台湾行政区依照人口区分为五十个郡，设郡设有郡守若干名，中央设有总理府办公厅，制定政策，包括法制局。另外，中央办公厅执掌所有事务问题，司法院执掌司法问题，凸显台湾民政府是一个三权分立的政府。我们在今年的9月17号到9月20号，美国前司法部部长、最高检察署的副检察总长那个 Scott Brock 跟他的律师 Neil Khan 曾经访问我们台湾民政府，发表了很重要的演讲。这个重要的演讲的翻译在我们台湾民政府的官网上面都有，那个翻译有看过的请举手。你们很开心，你们每天至少要上一次官网去看。我们花了那么多钱，美国司法院、司法部，最高检察署的副检察总长来演讲，我们还把它翻译得那么好，你们要去看呢、啊？今天回去就去看，不是今天呢、啊，礼拜天回去要去看。现在不能想，只想我要做官，要做官这样而已，这很不好啊。过来，9月20号到26号，台湾民政府在美国法院的代表律师 Mr. Charles Kemp 来报告林志升控美案后美国司法单位的意见及如何替台湾民政府执政解套的问题。 Charles Kemp 回去以后分别跟白宫、国防部、国务院还有国会众议会的外交委员会的主任委员都跟他们联络，有得到一些非常好的结果。我相信在不久的将来，我估计在今年1月1号我们的
迎新会，还有那个宣誓大会，我会正式宣布美国这些单位跟我们做的协议到底有哪一些。所以一月一号每一个人都要安排时间回来这里参加我们圆圆会，还有听明年对于新的一年台湾民政府会做什么，要做什么。同时每一个人会发一份宣誓的誓词给你，我们要准备就职。宣誓以后每一个人在誓词上面签上你的字，这个不能请假，也不能请人家代签，因为全部现场实况直接录影下来。所以一月一号你若排定要去佚佗的，更改为一月二号去佚佗，一月一号你一定要来。过来，台湾民政府一月一号会正式宣布，凡是持有台湾民政府身份证的，在国际间都可以使用。这是刚刚我讲的，因为美国已经帮我们打通了194个国家，你到了那个国家，你只要拿出我们的身份证，通通都可以使用，通通都可以过关。在还没有旅行证件的时候，这个身份证就是代表你的身份的证件。我们写拍片也是不简单的，对不对？我有当想讲吼，您拄啊开始讲讲来上课，坦白讲嘛，对不对？你看会知影讲有遮好看，哦，身份证搁全世界当用，你们绝对没有想到。虽然我知道了，可是我没有办法跟你讲得很清楚。那你今天你这个身份证在全世界上都可以用，我想你一定会非常得意，因为头一次台湾人啊，走出国际，走入国际，尤其是旅行证件，也给吼，旅行证件不是护照。从我们的下半年，对明年的下半年开始啊，也一样可以在国境间啊公然使用。那天吼，足趣味的，台南有一个调查员跟我们的一个滚手，他妈妈恐吓你后生会害啦，去参加一个用政府的名义在发身份证，那是属于叛乱，叫你后生不能去。各位上台我们的弟叔跟我说的时候，我就爱笑，我就说啊，请他喝咖啡跟约谈。我去哪里约谈？是叫他去调查局里面约谈，还是叫他去咖啡厅？因为稍等我来打电话给他问，稍等打电话来跟他说去咖啡厅啦。我如果去咖啡厅叫他出钱啦。我们现在为止，我们这个台湾民政府啊，不是我们自己创立的呢，不是我秘书长心血来潮说他创立台湾民政府，No， 那是完全照国际法所设的呢，是国美国以后叫人说你们可以设。那台湾人上台湾讲讲讲，对不对？我算第一讲啦，啊，你算第二讲啦。我讲实在嘛，对不对？但我即马算第一翘，啊，你第二翘，因为你也要来嘛。所以哈，我们台湾民政府呢，在这段时间里面很努力啊，但是你都激哄哄，好像不在乎的样子，甚至于 有的人在外面都关枪关掉。其实我都知道有人会给他倒，这是很不好。我希望台湾民政府的执政跟中国国民党的执政跟民进党的执政要完全脱胎换骨，我们台湾民政府所承诺的我们通通要做到。所以这点呢，我们大家人
尤其是专训以后啊，内阁你要针对你所挑选的内阁的项目啊，要上网去研究，写报告，每一个月都写五张的报告。议员，你只要把你的，我们现在已经通过了12个法案，把它看清楚，那个法案在说些什么。所以其实讲起来很简单呐、啊，黑熊，按照你的职位、职称不赶快呢，是警政总局，还是海巡，还是禁卫省，还是这些国安？你们按照你们所挑选的内容去练，去收集资料，这是很重要的。你不用对台湾民政府产生任何怀疑。我讲一个例给你听，他多啊，那曾州长，曾州长现在也做宜兰州的州长，伊甲我讲，有秘书长，伊有一个客官的朋友，拄拄啊为日本回来，伊讲日本的因迄日伊交情袂歹，跟日本很多高层都很熟。啊，伊要回来台湾的时候，伊甲迄个高层讲吼，我想要去台湾民政府受训。你日本人听到台湾民政府吼，目睭全大落去，甲讲吼，你认识台湾民政府？又没有了，有人介绍叫我去上课。因为你应该去，这个组织很快会发展起来。我们美国，我们日本的政府已经开始出面在协助这个组织。您有机会，您来去甲曾州长甲问，这拢伊甲我讲的。同时，日本有很多的作者。最近有写一本那个加藤加奈有写一本《日本与台湾》，里面就有对台湾民政府很多的叙述，虽然他没有很清楚，但是在台湾民政府这五个字，在全日本的学界、政界，他们讲已经大家都知道。那今年我们再去，全部穿戴整齐，没有一个违规，每一个都背着彩带，议员的背着议员的彩带，内阁背着内阁的彩带，你想看看，人家会对你们、对我们的这种看法会有多好？他们会很羡慕我们。懂人了哈？我们虽然是这样讲，但是大家人回到家里以后，您现在工作很简单啊，你若要在中央还是要在那个州的，你当然一定要负责再找到新的人一起过来，因为我们差4000，差1000人。其他的以后我们在12月16号、17号以后，大概后面要规定你到州里面的时间就会降得很少很少，一样一个月去1天，中央来2天，其他的日子都在家里有休息，多快乐啊！但是你这个不要拍手，不要写作业的快乐，但是你其他的日子你要做两件事：第一个要做你的作业，第二个要替台湾民政府去物色哪几位比较好，能够替台湾人民、台湾百姓设想的一些人，让他加入到我们里面。我们只有4000个人，我们不会多了。4000个人应该很快，从我们里面自己来发展。这个时阵，这些人心、头脑都会一致。台湾人还阁真济伫外口，还阁戆戆。你敢来看这边柯文哲的货啊？连一个小小的柯文哲都能够把中国国民党打得胡说八道，唔才被痛下。柯文哲讲一句话，我很赞成。伊讲伊的头脑真好，
我看我也差不多呢。我跟你讲哦，柯文哲的爸爸是小学老师，柯文哲的阿公是教育局的督学，我的父亲是教育局的督学，一样。高中一堂新竹，我念建中，嘛差不多嘛。罗贝啊，一科掉台大医学院医学系。其实我那一年要不是化学题填错格子，只有得到15分，我拉到了几位台大，这是命运的捉弄了。我那天用选择题33题，我只有对5题，第6题以后全错，为什么？少一格。啊，所以哈、哦，我当时选择题命运的捉弄人。我哪去台大医科去做医生？我都拢医生啊，我4个舅舅医生，2个妹婿嘛拢医生。啊，但是阮这边呢，拢是法律系的。讲起来，当然我这个不方便讲了吼。我很多亲戚拢是很出息的司法人员，或者阮兜两个系统，司法人员甲医生，我是较特别的，无代无志去读国际法，你嘛法律啊？啊，赞！坦白讲，我曾经上课讲过，我的原来的想法不是在爱台湾呐、啊。因为我读迄个战争法比较容易得到博士啊，因为我已经开补习班嘛，一心一意都是想赚钱，没有想到我念了战争法以后，李登辉甲我讲：“啊，你读战争法，你要用战争法放在台湾的地位内底。”就这一句话，把我点醒。当我那一年。2004年去研究战争法，研究出来以后，特别讲，我坐在电脑前面几乎哭了一个晚上。台湾哪呢？所以呢，我感觉这种命运安排出来的。柯文哲他妈妈，你那么快对不对？我跟你讲，如果我妈妈的照片你看到，吓一跳，一模一样。那天我跟我弟弟讲，要修哦，阿姨妈妈跟她妈妈那种感换，头发的发型嘛感换，讲话那个气势一模一样呢，很好玩哦。所以我来想想啊，这整个的这个啊，这台湾的运势哈，都是惊到这了，惊到啥？国民党一定爱倒，爱离开台湾。柯文哲在台北市又结一个，咱这个台湾民政府，这两个相互依用依熬，他们怎么活得下去啊？而且，有人给他警告呢，11月29号选举以后，12月会对你台湾民政府下手。我正在等呢，他们就是不下手，好一下手，美国就会进来啊。阿比讲了，要好卡扎杰，伊那要卡扎灭亡嘞，最好早一点动手。所以，我敢讲哦，我没有这一方面的消息，而且他也动不了我们，他凭哪一点动我们？台湾民政府的立场，台湾民政府的主张，咱每一摆直接去唱歌的时阵，那4点恁会记得不？会无？那有什么调查局、什么局的人把你叫去，那4点你就陪我听，你听好不好？那4点你就陪我听，你若讲调查局、警察局、国安局，要跟你问话哦，你稍等嘞，我背个东西给你听，台湾民政府的立场跟主张，你陪我听。主人一乱啊，打退堂鼓，因为美国给讲过啊。这个团体是按照国际法成立的，你们不能乱来。
所以是怎样，我每天都睡得很好，不用说像李登辉一天到晚，他说他是你睡都三面挂面都会惊吓，叫他说宪兵来给他抓，没有啊，台湾民政府没人会给你抓，但是你也不能因为这样子而自己太过分太兴奋。我们最糟糕的一件事情就是什么，美国所说的你台湾民政府生出太多的不孝子，那你不孝子就很多的，一下子美国台湾政府，但是基本上美国已经那个美国跟台湾的连线已经出名了嘛，你有看吗？官网上面有啊，你有看吗？有看的举手。过来啊，过来，没几个，你看没有？嘿，你们是很奇怪呢。我跟你讲，礼拜天回去，最慢礼拜一，我讲的这两个，你若没去看，一定会肚子痛。这次是真的，我先跟你说，我会祈祷啊，我祈祷上帝，祈祷那个耶稣，祈祷那个佛祖，你若没去看，都会肚子痛，这样好不好？好的，举手。好，手放下来。你一定要去看啊，直接讲几波，你刚才秘书刚才听我讲故事咧，啊就混。今天晚上你们住在这里对不对？对。明天早上米皮要寄好哈，那不寄米皮，班长把它拍照下来，下个礼拜来补训。我是讲真的哦，你要为家己自己本身的事情要做好啊。晚上一进入寝室，嘴巴就闭起来。你不想睡，人家别人想睡觉了，对不对？啊，这摆天气较冷啊，尤其那毛增加门被，迄拢盖会烧啦，你免烦恼啦，袂互你寒着。我们在这里，恁互相中间啊，要多多彼此认识，因为恁拢是后摆同事。一定要互相要认识，互相照顾。你不能坐几波，你的边什么人你就搞不清楚。你旁边左右两边都，你知道那个旁边两边叫什么名字的，请举手。我不会用啊。喊你的边什么人你都不知道啊！你们真的实在是哦，现在马上问。哦，好好，停停停停停，来听我这里。我发现那里童心啊，有一个非常严重的大缺点，从来不管你的旁边是谁，也不晓得你的旁边的这位童心叫什么名字。所以你们以后我们要派你去执政的时候，你要怎样有朋友啦？你们来这里，彼此之间要互相熟悉。在你要离开这里以前，能够做到这一点的，请举手。要认识你的旁边的人啦。好，手放下来，过来。台湾民政府的中央与地方内阁及议员们160位。12月20号到24号赴日本参加靖国神社慰灵祭，同时也向日本天皇祝寿。台湾民政府这一点是很新的，台湾民政府与美国相关单位共同研究，在2015年上半年由美国指定知名调查公司来台做100万台湾人的潜在台湾民意调查，当作美国军事政府占领者对台湾未来意向的
决定标准。看到这点，坦白讲，我皮皮抓，因为台湾人还够足戆的。你若甲问一个讲吼，你赞不赞成台湾独立？我好像70%拢 yes。那跟你们讲，你知不知道台湾这一块的领土？领土主权是属于日本天皇，当然对啊，但是台湾人会认为他属于台湾人的，这是已经69年在台湾内底教育，所以他要来做这番调查，我告诉各位，他一定会来。所以您现在有时间开始在外面爱四界说凊彩说黑白说我说真的哦，你要尽量说给所有人，给你笑你空的，笑你戆的，笑你笑的，不要介意，因为在不久有100,000-200,000人会接到这个调查书，最好是让你们自己接到了，但是你要接到的机会有啦，如果要跟2,300人比起来，我们是可能不多了。所以呢，今天我跟我们这个中央的一些阁员还有我们的知识在讨论，我们要怎么样当他们来做这种调查的时候让台湾人都知道，我们很有可能在12月底连续会在3个报纸登，我们会告诉各位，到那个时候拜托人咱所有的东西嘛，一定要提报纸给你认识的人不认识的人都跟他说，然后我们会再印成 DM在做宣传，咱所有的人，你别说只被怀疑做官，你还有一个责任，要把台湾民政府这5个字宣扬出去，台湾民政府要恢复台湾国际地位宣扬出去，台湾后来不会独立，台湾就是台湾而已，台湾自治而已，台湾所追求的是国际地位正常化，所以我们不会没有独立的问题，那这一点跟中华人民共和国的要求是怎么样？当然一样啊，为什么不一样？他要求不要独立啊，我们也不要独立啊，他们说一个中国，我说对，一个中国，一个中国是 指什么？中华人民共和国，那中华人民共和国它也是一个中国，讲起来是两边差不多呢，唯一的不一样是啥？是什么？因为中华人民共和国认为台湾是他的，那我们认为说你是你，我是我，你在马关条约的时候已经割出来了啊，你刮出来除了你将台湾买回去，有啊，习近平想做这个动作去跟那个啥日本天皇说啊，我现在稍微有钱，你要不要卖给我？日本天皇给他回答，很漂亮，因为我日本皇朝从来没有卖过东西，摸了一个鼻子回去，但要跟日本天皇买，我看他也这样跟你说，但是这个时候我们帮他想了一个好的方法，台湾跟日本变成一个邦联就好了嘛，对不对？邦联是啥？两个国家，一个虚位的领导人日本天皇，各管各的，安尼干咪真赞？啊，那真正讲，今日日本甲台湾要联做伙，上较大，咱较大呢？是安怎？因为原来迄个日本是咱的大兄，过身去啊，2次世界大战死掉了。即卖日本是麦克阿瑟改变宪法。
所以是一个新的日本国。台湾本来是小弟，现在变成二哥，现在日本变成三弟，所以变成邦联我们有利，你听好不好？哎，所以说政治上要智慧，变成邦联他如果要说什么，我稍等听我们的，我们大兄先说。事实上后来都叫日本生产一些轻工业，台湾生产所有的农业产品，对不对？我们一粒那个就是设计换他一台电视，一定会做得到。我跟你说，你日本，我有一次回日本，我看那个什么那个也做芒果，哦，那条芒果吼，日本的电那个百货公司都改创咖呢，都好偌水嘞，啊，伫上盖顶管的所在放那条芒果，啊，电那拢个少，价格10000块，伊讲人工培养，啊，那台湾后摆吼，拢是有机的，拢是人工培养，10000块，咱后摆。设计一粒10万块嘛，伊嘛要甲你卖，我甲你讲，他们很喜欢吃设计啊。啊，咱好简单，我们没有用电视没有关系啊，台湾自己也有啊。啊，他没有吃设计比赛嘞，对不对？所以农产品是我们台湾很有利。啊，搁一点，台湾以后要发展啥？医疗国。台湾哦，什么物件拢无好？医生上多的，啊，也要读册。我这个时代啊，拢去读医生啊。啊，即马系啊，即马医生哦，较好读册，外科、妇产科，这个哎，迄、个啥，迄个儿科，无人去读。我的孙啊，北医。去甲经啥？伊讲去经精神科，因老爸开外科，我叫磕头。我讲你老爸开外科，你嘛去经外科，你经一个精神科。伊甲我讲阿姑，你已经落伍了。哦哈，精神科没有急诊，夜诊也没有。他每天可睡得很好，而且最重要的，不会有人告他。啊，你看台湾变哪啦？台湾看变哪就好啦。啊，即台湾变成啥？拢叫一寡读荷兰医学院的啦，菲律宾医学院的。诶，海外讲台湾后摆死伫医生的手头足多。我是讲实在，我跟你讲，但是趁着我们现在。这一方面我还懂，我们盖全世界最好的医院，台湾人看不拢免钱，同时呢开放全世界，遐有钱的吼，叫因拢来台湾，要换心啦、换肺啦、换头啦都可以。到迄一天吼，台湾会跳死，我跟你讲，因为我们的医疗水准很好，我们的农业、我们的医疗。创个足好足好足好个，啊！台湾免税，美国军事政府占领嘛，美国占领啊，甲你徛一边，搁再提钱予你呢。所有基地拢总租予美军，美国人也不爱租，我要租苏联哦，伊就马上来租啊。爱用智慧，我今天头一天了，也不想讲得太晚，要予恁较早休困，因为即摆。啊，无啥物功课要互恁看，但是有一挂册，恁来猛读。恁若感觉讲伤早困袂去的，留在遮看册。入去寝室，会记哩，不要讲话。安尼好唔好？谢谢各位。来，请用热烈的掌声，谢谢秘书长，谢谢。